开始为各位介绍龟苓膏清洁的方式，在玻璃开始喷水，有水雾的状态。开始这是龟苓膏，用我们的布开始这样子，然后用画匀的动作，有没有？镜头带一下，这边都会有晕开的动作，有没有？这个就代表玻璃的油墨。那我们必须要把它这样持续推。推到它上面一样用画圈的方式，有没有？这个都还是有油墨哦，所以我们持续用龟苓膏这样做推的动作。没有，不要看这小小它晕开就是有油墨，就是要再沾龟苓膏把它推开。有些车子镀膜还是拨水剂上的比较厚实，有可能做龟苓膏这个动作需要清洁2到3次。这边非常明显呈现清水的状态，可是清水的状态一定要记得，它一定都是要清水，不要水突然晕开。如果水突然晕开，代表你做龟苓膏玻璃的清洁是不够彻底的。你看这样水在驾驶座这边，它缓缓的往下流，它一直是维持在清水的状态，这样你的清洁才是有成功的。